來繼續正段消息，來看行政院提出的2100億的無人機特別條例，喺立法院予拿白來封殺。今仔日國民黨提出着家己的版本，編2400億，以6年為期，而且採取着年度預算的方式。另外，民眾黨團嘛有家己的版本，對採購的金額無限制。台中市長盧秀燕是挺國民黨團提出的版本，講造山者愛有決心，愛有行動。造山者要有決心。要有行動。台中市長盧秀燕在咧消停國民黨團提出的無人載具條例，在草案決定的同一天暗時，到率領副市長鄭照新等人上北甲黨團的立委交換意見。盧秀燕市長非常關心這一次無人機的條例，他永遠都會告訴我們尊重黨團的自主。羅定偉強調，盧秀燕對草案有信心，也未出手干涉。行政院辦採取特別預算的編列，也都會上限是2100億。調過的項目包括濱海艦進型的無人機、小型自殺無人艇等。國民黨團是以年度預算的方式，以6年為期，上限2400億。更加規定，單一採購項目若超過1億，那呢主管機關應該在決標了後的30天內，向立法院提出書面報告。另外，民眾黨團同款以年度預算為主，嚴格對採購金額無限制，注重地明確建立權責的分工，而且制定監督的機制。特別條例就是考量到整個國防的一個建軍，它有延續性啊。你如果說每一年在國會裡面用年度預算的一個方式的話，這個會造成像現在一樣過度的政治上的一個攻防。年年穩定編，年年受監督，廠商也才敢投資、敢擴廠。那特別預算才是撥一次就斷、最不穩定的哦。年年攤在國會被檢視是負責任，它不是缺點。那被第預算甲採購的內容無共調。國民黨團也已經向立法院提案，按上第7月初3議會和民眾黨辦做會互為審查。每一個政黨對無人機條例都有自己的想法跟願景啊，讓特別預算常態化，違反財政紀律。針對無人載具的發展，朝野有關意見不合。